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便条哲学的频道，我是 Vivian。 玩食物系列第四集来咯，今天我们要来做微笑棉花糖 Puppet， 分装包起来当礼物，有没有很像从糖果店买的呢？按压的时候也会有气泡纸的舒压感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准备一张正方形纸，我这边用的是白色的影印纸，如果你是用单面色纸，把不想外露的颜色朝上开始，首先上下对折，打开，左右也是，沿对角线对折，打开，另一个方向也是。目前纸上有四条折线，我们还需要再折出另外四条，为八边形的棉花糖打底。先把纸转正，把两条黄线往紫线对折，第五条折线完成，第六条也是一样的方式，黄线往紫线对折。把纸逆时钟转90度，然后一样黄线到紫线，折出第七条。第八条，这样就有八条基本线了。接下来把四角沿标示线往内折，你可以先确定一边的位置，然后对齐中线，再顺着压平剩下的部分就可以了。四个角再往外对折一次，记得一样，中线要对齐哦。上方留着，把其他展开。我们要在中间折出一个八角形，也就是棉花糖的顶部哦。下方的角往上碰到三角形的底部，中线对齐，然后压平这两条线之间的地方就好，这样就是八角形的其中一边。展开上方，旋转90度，重复刚刚的步骤，折第二边。再来第三边，第四边，接着我们要把另外四边连起来，为了方便看清楚，我用笔标示一下，把纸转正往上翻，确认两点的位置之后，把纸往后倒退到两个点上，压一下固定，一样对齐中线，压平两条线中间的部分，
这样就是第五边。转90度，继续第六条。接着第七和第八条也是用一样的方式完成哦。这样就完成小八边形了。翻到另一面，也就是棉花糖的外侧，我们要在左中线下方多加一条，总共也是做八次。听起来有一点复杂，对吗？我们先来看看前两边怎么做。先确认起点位置，往上翻，从背面看到同一个点，往后退到点上，压一下固定，一样中线要对齐。最后从起点把左边压平，这样就可以看到第一条山谷线咯。接着来做第二条，把纸顺时钟转45度，一样要在左中线下方加一条山谷线，往上翻，确认起点，往后倒退到点上压一下，对齐中线，最后从起点把左边整条压平，第二条也完成。接下来一样先顺时钟旋转，用相同逻辑方式做出第三到第八条。如果已经不知道做到第几条了也没关系，你会发现最后一次旋转后左边已经有一条山谷线了，这就表示八条都完成咯。这边把每条都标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整体的位置。接下来我们翻回另一面，顶点转到上方，把黄线往紫线对齐，折出三角形。另外三边也一样。转向，按标示线内折出小梯形，可以先确定一边的位置，然后对齐中线，再压平剩下的部分。完成后全部展开，你会看到一堆密密麻麻的折线，但不用紧张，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复杂哦。
首先我来把最后会外露的部分框起来。你可以看到是一个大的八角形，比较简单的方式是先把它剪下来再做，也可以直接靠折的方式把多的部分往内塞。我们就先来示范这个比较困难的无剪刀板。外露的面朝上，要以中间的小八角形当底部，把侧边立起来折，沿着山谷线往右重叠。接下来以此类推，像这样层层交叠，重复八次。最后交叠完，用一只手握住，暂时固定。最后把红线这一圈往内折就完成了。从外侧看就是沿这条折线内收，不过这个步骤对初学者来说比较不友善，我先直接折再来解释它的困难点。有看到这最后一边的状况了吗？硬塞进去完全不行，所以会需要展开来再来一次。原因就在于往内的过程中，上一个步骤重叠的部分很容易跑掉，所以解决的办法就是耐心地打开卡住的边，确定重叠好了再往内折。最后两边通常需要重做上一个步骤，找出乱掉的地方。找到啦，就是这层跑掉了，修正修正，这样再内折就没问题咯。不用剪刀的版本完成。如果你实在觉得第一种太难，这边示范第二种简单版的。先沿红线把八角形剪下来，一样是外露面朝上，在这个三角形区块上胶，然后沿山谷线往右重叠粘起来，后面以此类推，重复八次。这样简单版就完成啦。对比两个版本给大家参考一下，困难版比较容易直接回弹，简单版会需要一手压一手从里面顶回来，玩法不同，声音也不一样哦。最后来装饰吧。微笑棉花糖完成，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